先要倒立之前，要先将你的双手交叉在一起，将你的小拇指往内收，一软摔下去的时候，会夹到你的手指头，有点太细，所以你要将你的小拇指缩在里面。手放着，千万不要放这样子吧，会摔下去会夹到手指头。好，再将你的头的位置不是放在中心点，是大概靠近额头，就是中心点跟额头中间这个地方点下去，将你的双脚往前走，注意你的手肘要往内夹，双脚指尖点地。走到不能走为止，将你的右脚随便哪一只脚先弯曲都可以，再将你的另外一只脚也弯曲。感觉你没有，感觉你失去大脚，失去你的双脚，在训练你的骨盆，再翻过去，要记得将双脚往上升。